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在这样一个环境优美、像世外桃源的地方，建一栋房子究竟要花多少钱？大家看，这里全都是一片梯田、油菜花，还有这里建了几个鱼塘。我有一位朋友，他们家就住在这里，可以带大家去了解一下他们这个房子。据说他们这里也是不通路的。为什么不通路呢？其实是可以通路，但是呢，因为他们跟这里的邻居可能，有很多人不愿意拿出地来，其实其他都还好说，就是他们自己的亲戚，就是他大伯家跟他爸爸是亲兄弟，然后他们不愿意把地拿出来让他们修路过来，然后他们为了修这栋房子，就多花了整整10万块钱，全都是用人挑马驮的方式把那些材料运到这里来。所以说呢，大家看到我现在身后的这栋房子吗？这栋房子就是他们现在目前建好的一栋房子。从就是运材料到修建，一共花了25万。房子就只是把硬装弄好了，这些软装其实都还不怎么完善，家具也没有。我可以带大家上去看一下，他们的这里的环境是真的很美。唯一美中不足的就是这几年村里面陆陆续续葬了很多坟墓在前面，所以说看起来就不是很舒服了。我第一次来到这里的时候都没有这些，然后现在来到梅里港这个地方，真的是可惜了，被这么好的一个环境就这样被毁了。其实其他的都还好，因为四周全部都是梯田。因为他们这里的这个环境真的是很好，他们这一户人家在这个旁边，其他的那些村民他们的房子都是建在上面的，唯独他们家建在下面。他们这个房子一共是建了90平，占地90平的一个小房子，就花了25万。如果说在通路的情况下，只需要20万，他们去花了25万，可能10几万就能修好。多花了10万块钱，对他们自己说。对，他们这个房子是，拆一半修一半。对，旁边那个老房子是他奶奶在做，这旁边呢就是他们重新修建的。他们以前房子也是修的这个砖房嘛。你看，这边的这个房子是老房子，然后这边的话就是新房子，把另一边的老房子拆掉了之后修的这个新房子。这马路就刚好通在上面那个位置，这下面这几户人家都是他们的亲戚，就是他大伯家呀，或者他叔叔家。但是当初他们修房子的时候，就跟他们商量过，就是说给他们几万块钱，让他们把房前的那些土地卖给他们，修一条路过来。像这样的话，就会节约人工成本嘛。但是呢，他叔叔和他大伯他家是死活不同意。他说我这地，不管多少钱我不卖。然后后来又想着往旁边过来的话，那户人家也不愿意。他们把房子修好以后，那户人家又找其他的村民说，他说我这块地至少都要2万块钱才卖给他。但是现在买过来又有什么意义呢？他的房子都已经修好了。本来农村的地就不值钱，一块地的话最多也就几千块钱，但是他们已经出了几万块钱了，人家还是不愿意卖给你。然后你因为自己不走路，他都不会让你修路过来。当时他们想的是，他们花钱买地修路过来，然后让大家一起用，但是没人愿意啊。所以说农村的这些事情很多，大家都说农村人比较淳朴，那只是限于少部分人，不管是农村还是城里都是这样的。现在我带大家到上面去看一下他们家房子的这种格局，是不是大家喜欢的样子？其实，在农村花20多万建房子已经是很贵的了。厉害吧？厉害。他们家的房子有点类似于我们老家，我们老家也是在这个角落里面，就旁边都是别人家，这边就是他们家嘛。而且这里特别的凉快，风也大。
房前就是一片的梯田，唯一不足的就是这房前有两个坟墓，所以说就有了留下风景，还有他们房屋后面也是。他们这边的风景超级美，你们看，很开阔。他们这房子上面就是一座大山，就像我们现在住的那里一样，是在一个大锅圈里面，就是在一个角落里。好，现在我们去看一下他们房间里是怎样布局的。花20多万了之后，里面还没有完善。如果是正常的通路的话，其实花了20多万已经是全部完善了的。然后结果他们这个没有完善，就是因为不通路，其他的钱都放在了人工上面。这上面是他们的一个厕所，还是以前的喂猪那种厕所？是养猪养牛的。对，往这里上来就到了。你好。爸爸。哎。叔叔在这里，砍这个菜，这个菜拿来喂牛，是不是叔叔？嗯，是。拿来喂别人家的牛。对，喂别人家的牛。因为叔叔家他们自己没有牛，然后到时候农耕的时候需要借他们的牛拿来农耕，所以现在的话有多余的菜就可以喂一下他们。看一下他们的房间里面，这个进来就是大厅，就是农村的堂屋。这里有一个沙发，这个很老的，可能有几十年了。这沙发我们也有一个。过来了，这里有一间房间是用来烤火的。这边是厨房，然后正在做饭。哇，你看阿姨他们做了这么多好吃的。凉拌，这是茄子吧？烧焦茄子。哇，看着都流口水了。还有外面。这个露天厨房。主人就在这里。这个是主人家的儿子，爷爷的老爸。大家看。挺喜欢这里的，因为这里很宽敞，做饭的话特别的随意。他们想把这里给它建个厨房，但是现在政策不允许，就这样敞着了。对，没有建起来。这里有一间厕所，大家看，农村必须要做厕所了，人都是旱厕，上厕所不方便。这里过来就是一个楼梯间。往这里上去，他们做的是这个木栏杆。其实这种木栏杆配的这种砖房也挺搭的。农村的房子其实主要不是用来做，主要就是偶尔回来的时候有个地方落脚。有个家。对，他们平时回来一年最多就回来几次，10次都不到。这里推开窗，哇，太美了！特别喜欢他们这里的风景，你看。大厅出来就是一望无际的梯田。下面全部种满油菜花或者稻谷的话，这里看出去太美了。对，很喜欢他们这里的风景。然后这里有个房间，这个房间，这个，然后是2个卧室。给大家看一下，他们这些房间虽然没在这里住，但是都是弄好的。对。这里还有一个。这个是空置的。这个里面它没有放床，放床的话它也是跟那边是一样的。其实他们现在的话，目前这里什么都没有放，连一个沙发都没有，是不是？对，所以说25万就只是进了一个硬装。对，这里应该是一个主卧。这个房间看出去也是很美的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推开窗，哇，太美了吧！大家看，这就是外面的风景。然后这边这个它和1楼的是一样的，也是一个厕所。然后这边这个下面做的是一个烤火炉，现在用来堆稻谷。你看他们也有种稻谷的，只要在老家，我估计几乎都会种这个稻谷，种来自己吃还是挺好的。这个房间就不怎么好了。对，这个房间的话，推开窗，大家看一下，就是2个坟墓在这里对着，所以说农村这些没有规划性的乱葬这个坟墓，所以说还是很影响这个风景的。对。
们去他们楼上看。我们去楼上看看。大家看，他们这个客厅也是很大的，一共90平，做出了3室1厅，应该是4室啊，4室1厅。只是最后一个比较小，只是每个房间比较小而已。对。然后从这上面来，他们这里只有2层楼，然后上面就已经到顶了。哇，我最喜欢这楼顶。太美了吧！夏天在这楼上吃烧烤、唱着歌还是不错的啊。大家看，这个是为什么很多人都想回农村建房，因为从小就在这里长大的，总想回来小住一段时间。但很多人把房子建好后，一年都住不了几次。只是过年的时候回来住一下就不错了。